收看。创意理财尽在运通。欢迎收看《操盘一哥》，我说海华。好，昨天的费城半导体涨了接近2%，好，1.7%。所以说今天我们的台指期开高，可是昨天的道琼其实是有点杀尾盘哦，尾盘有点翻黑，最后才往上拉抬，变成小收红做收啊。我们台指期今天开高哦，开高要怎么操作？今天开高，然后呢，现在涨到10240左右，好，开高，我觉得今天是一个非常好的空点。因为连续在上涨的过程中又跳空开高，这种跳空开高，我相信很多的人会不敢进场，好，做多的人不敢进场。然后呢，上面如果成交量又不足，很容易就会开高走低，好，这是第一点。那第二点呢，如果你要照着我的指标，对不对？你要去辅佐一个，哎，现在到底涨上来是要做多还是要做空？当你产生怀疑的时候，看指标，好，看指标就可以告诉你答案了。我的指标昨天是多头走势，好，我们对会把它看得比较长期，就可以看出一个绩效。这个叫做多头走势，好，这个叫做多头走势的加码。以指标来看，如果你留仓的话，现在是赚钱了。如果你以今天的操作方式来看，这一条叫做上轨道线，好，当进入盘整的时候，它会有出现上下轨道，上轨道区就告诉你，这里就算你不放空，也不要去做多，因为这里有压力，上面轨道线就是压力啊。如果你是看布林通道，布林通道的上轨道也代表是一个压力，好，我这个是比布林轨道还先进的一个东西。布林轨道它会有一个开口，好，开口或缩口，随着波动度的变化，哎，开口开大了，结果你永远都抵不到上轨道，它很奇怪。好，布林轨道是一个很奇怪的东西，当上轨道又开口的时候，你想要在那边去放空，可是每次都没有到上轨道，它就往下跌。点位很难抓，我的指标会告诉你，它碰到上轨道区了，碰到上轨道区，这里就是一个很明显的压力。加上底下告诉你，大户昨天大户都在卖哦，今天大户虽然是买，可是幅度不是很大，所以怎么样？上轨道区，我是认为这里涨上来，你是要偏空去做操作的。就是这样做，然后呢？那如果是扣讯呢？我们的扣讯是怎么样做？现在上涨了30几点了。我跟大家讲说，我认为万点之上应该是要去放空的。你会说，哎，现在涨到10243了，10244了。那老师，你的期货空单会不会被嘎空了呢？会不会？我的策略，如果你有注意我的节目的，你会知道我的策略。我先给你看昨天的扣讯。10214做空。好，如果你看到昨天的10214做空，那现在10243是不是被嘎了30点左右了？有没有？当然没有啊。为什么没有？乖离放空收盘平仓，昨天这笔空单还赚钱，昨天最高点才在10214 10218、哦、我们空在10214，盘中有跌下来，跌下来都有在获利，收盘也是获利。所以说空头走势之下，多头走势之下，你的空单还能够赚钱，就是你策略要运用的好啊。策略运用的好，多头走势你要去防嘛。
很明显现在是多头走势，可是我们的研究，我觉得基本面其实是有点走空的。你会说，哎，老师，基本面怎样走空啊？全球股市都在大涨，全球股市在大涨，可是台湾稍微弱了别人一点，哪一点？这是四月份的外销订单被汇率吃光了，之后啊，接单增会由正转负的现象，因为新台币升值的关系。然后呢，这边是最重要的重点，新台币对美元比去年同期升值 6.5%， 远远高于接单的竞争国。日元、新加坡币、人民币、欧元都是贬哦，我们在升，他们在贬。人民币较去年同期贬值幅度超过 6%， 我们升 6.5%， 他贬 6%， 两个加起来是 12.5%。我们跟人民币差了12.5%，竞争力就弱了。所以怎么样？你现在大家看不到一些后续的隐忧啊。好，大家很开心的在做当冲嘛，很开心的在做这些股票嘛。如果你是做波段的，好，如果你是做波段的，如果你是做波段多单的，现在应该是10000点要减码了。现在还在做多的有谁啊？还在做多的就是那些做当冲的、隔日冲的、短线的，因为还在多头，就是你过两天卖、三天卖，还是有机会。可是如果像是我们这种从1、2、3、4月份以前布局的多单的，现在都已经赚翻了，每只都赚50%、70%、80%的。现在的情况是要把我们原本赚了50%、60%的股票减码，然后呢布局空头的股票。空头的股票你不是10000点以上布局，你难道剩下5000点的时候布局吗？所以你要搞清楚我们的逻辑，我们是做波段单的。像昨天就有网友问我啊，网家，因为他知道我有空网家，他说网家最近在反弹怎么办，我就说空单续报啊，你空的点位好，他就算反弹上来还是在获利的状态，之后还是会往下跌，波段单就是这样子操作。我们再看一下指标的部分，如果你要纯粹用指标，好，这里叫做多头走势，这里叫做多头走势，是不是出现这个轨道？上轨道不要去追多单，涨到上轨道的时候都会压下来。来，镜头我们往这边带近一点，带到这边，这边叫做多头走势，这个叫做多头走势的加码，是不是这里涨上来遇到上轨道，你不要去追多单？跌下来，这里去做加码买进的动作，是不是涨到上轨道？这个减就是多头走势的减码，这边你做一笔多单，这里就要平仓，赚个50点左右。然后呢，它自然而然会跌下来，跌下来就会出现加，这里加就代表叫你再买进，买进多单，这里再平仓，这边又赚70-80点。这里再买进，这里再卖出，赚20-30点。这里再买进，这里等于叫做平仓的讯号。整个你如果做波段多单的话，是这里进场，然后呢这里出场，然后陷入盘整，又有上轨道跟下轨道。昨天指标又出现多头走势，可是在轨道区，轨道区出来的时候，这里不要去追，不要去追多单，等跌下来，照着指标你是等跌下来再进场，因为昨天就已经出现这个加，等一会涨多了会出现这个减号，就代表你的多单可以获利了结了。指标非常的准确，哦，指标是我10年来的期货的操作心得把它写进去，所以如果你做当冲，你可以照着我的指标去操作，非常的准。
好，可是如果你是照我的扣讯，扣讯是有人会去研究的嘛？我们研究出来涨到万点之上，我们要随时要避免它往下重挫嘛。所以怎么样？我知道现在是多头走势啊，可是为什么我选择放空？因为研究出来就发现一万点之上很难赚嘛。我们用日线给你看就好了。万点之上你要怎么赚钱？这是一万点，加权指数。一万点之上，最高点是10393，现在10244，剩下100点的价差。你要预防它这些重挫，哎，这个重挫都是迅速哦。10393跌到3411，花了一年多的时间哦。你看，景气哇大好，景气又大坏，这边也是一样，接近一万点，直接跌到剩下4000点，也是一年的时间哦。所以这边呢，要崩盘来的时候，它是一个连锁的效应。当这边景气这边不好咯，马上这边影响到另一头，另一头景气不好了，整个经济就垮下来了。你要注意啊，所以说我们才在放空嘛。很多人已经在市井了，台经院，对不对？很有威信的一个研究机构，他认为景气已经从高峰往下坠了。必须有新的刺激，有没有冲上万点？一到四月的零售业营业额较去年同期减少0.4%，向来是消费旺季的第一季，今年却是衰退啊！所以很明显嘛，国外的产业，国外美国这边还在经济很好，所以说它的指数一直创高，然后呢，我们是外销。电子产品带动上涨，实际上的内需其实是疲弱的，所以现在国际股市涨，我们的电子会带动上来。当国际股市开始走弱的时候，我们会走得比人家弱。所以我才说，你如果照着扣讯是怎么做，扣讯乖离的时候空。涨多乖离的时候空，最重要的是什么？重要的是收盘你要平仓。就算涨到10240，我们这笔空单还赚。这些也是一样。10105，这笔空单，如果你现在报到现在已经亏140点了，这笔空单收盘平仓，我们还赚了。还有哪一笔？6月7号，就是前天，10220，市价去空，这笔单子还赚了，为什么？因为收盘前平仓啊，收盘前平仓，你在乖离的时候做空，收盘平仓你还赚了，虽然指数创高点你还赚了。就是这样操作啊，指数在高点，我们认为还是多头走势，可是我要避免它往下，乖离的时候空，收盘平仓，除非真的大赚了你再留仓。这个策略我就说，多头走势你要去抓到最高点怎么做，就是这样做啊。现在也是一样，找一个高点去空，然后呢收盘平仓，我觉得赚钱的几率会比你做多还要好赚，好不好？想要跟上我的，我们现在有一个专案哦，好，只限这一周一泻千点，2+2专案，2+2专案是我从来没有推过的专案，2+2，非常划算的一个专案，非常优惠的专案，为什么要推一泻千点？因为我刚讲了，指数很容易就会跌1000点以上啊。之前从10000点跌到4000点，是跌了6000点哦，跌了6000点只花了一年多。你说跌1000点会不会很难？2+2，所以你要看，
你要看几个月后，你要看四个月后、五个月后、六个月后。你觉得四个月以后，指数还在一万点的几率有多少？你觉得四个月后指数还在一万点吗？很多人会说啊，不可能啦，四个月后不会到一万点了。可是现在还在拼命做多，就跟你的想法矛盾了。如果你要布局四个月后，你现在是要布局什么单子？当然是空单呢、啊，好不好？一泻千点，二加二专案，二加二专案一泻千点。你要想想看，千点的行情哦，千点的行情，你要不要跟上？用我的方式来操作，来赚钱。想要知道详情的，广告之后把电话拨通。我们下阶段看一下股票。稳住，抓住桌角。更多防灾常识，请上台湾抗震网。我们知道您在乎的是绩效，也了解您关心的是竞争力。韵达投顾永远值得托付。02-2781-0909，2781-0909。轴轮精细的刻痕，如同精准的研究判断；不分昼夜的运转，如同亲切专业的展业服务。我们讲究每一个细节，斟酌每一个环节，带领会员转动获利的巨轮。因为珍惜托付，所以全力以赴。韵达投顾02-2781-0909，02-2781-0909。我们知道您在乎的是绩效，也了解您关心的是竞争力。韵达投顾永远值得托付。02-2781-0909，02-2781-0909。平常工作时总是充斥着各种声音，所以休假时我喜欢隔绝一切嘈杂，让自己沉淀，享受这片刻的宁静。Choose your own life， 鹅牌气密窗。Wendy 在按摩院巧遇阿姨。两人闲话家常后，阿姨一直催促服务人员：“可不可以快点啊？我还要赶去证券公司开户哎。”“啊，不用那么麻烦了啦。”“啊，现在政府都有推出数位化金融3.0，用手机就可以线上开户。”“现在已放宽证券商线上作业方式，提供投资人开户及多项服务。开户就是这么简单。”“哎，时间不赶了，帮我多按摩一下。”到了万点之上了，好，如果你的老师跟你讲万点，然后呢推出一个股票叫你去买进它，觉得很好，非常好，叫你去买，那这个老师到底他的实力在哪里？为什么9000点的时候没有去买那一只股票呢？为什么会说这一只股票现在10000点了要开始涨？他为什么9000点没有先布局好，然后一天到晚换股，这一只赚3只涨停板，换到这一只再赚3只涨停板。股票市场是有这个特性，就是有的会涨3只停板，然后呢休息以后，另外又每天都会有涨停板的股票。所以大家很多的老师用这个方式来榨取，哦，投机取巧。说这个涨停板完以后可以换到另一只涨停板，我跟你讲，几率非常小，几率非常小。今天涨停板的有几只？今天涨停板的总共只有2只，好，一只是上市的，一只上柜的，我不晓得哪一只。可是重点是什么？重点是有人会买到，那就很奇怪了。所以为什么成交量会这么小？现在上万点，今天成交量也才预估在1100亿耶。成交量这么小的原因是什么？昨天张忠谋是不是说，为什么台湾人都不买？
外资买了台积电80%，台湾人不买，因为台湾人被很多人骗去买这种今天飙完明天要再飙，飙到最后都亏光了，所以说不来买股票了。我们是怎么做的？我就跟你讲，我明明白白的在电视上说大疆，有没有？如果你要做多，你要做多大疆，大疆跟茂联很像，线路盘整，三角形收敛，三角形收敛，这边原本的振幅很大，慢慢振幅变小了，然后呢，这边涨了一根上来，可能要发动了，是不是往上涨？这边加指标加叫做多头走势的加嘛，这边涨上来，因为上面有上轨道，所以它不容易散上去，跌下来的时候买，跌下来的时候买，跌下来的时候买，只要是跌下来的时候，我都有在节目上面跟大家讲说，你大疆大疆大疆你要买。会员151买，布局20%资金，现在170几，是不是赚了10%多了？接近20%了，对不对？茂联布局20%资金165，现在是230呢。光是大疆布局20%，茂联布局20%，就是40%了。40%的资金你放在里面，一直赚20%，一直赚了40%，这叫做布局。你要去算。你的100万，你的200万放在里面，现在如果已经赚了40%，就是已经200万赚40%，就是80万了。你要这样子去操作，不要这些每天当冲冲来冲去，冲来冲去都没赚到钱，营业员赚的比你赚的多，你去算，很多人不敢看对账单的，营业员跟国税局赚的比你多，加上什么？华邦电11.5买进，2344华邦电，现在19块、18块、19块了，接近赚一倍了。联一光24.3买进，现在已经40几块了，也接近赚一倍了。光加上这两只，加上那两只，是不是可以布局了60%了？布局60%，你再加上一只南亚科。45.2买进，现在也至少赚了20%了。你的200万平均赚30%好了，200万的30%就是60万了。从2月到现在哦，从2月到现在，你200万可以赚60万。你去参加别的老师，你有赚到这么多钱吗？我就跟你讲，我的股票都是做波段的，你放久了就会得到你的利润了。虽然买的时候不会涨停板，可是突然暴涨的时候，别的老师在追的时候，我们已经持有了。现在你是要空了，所以我说你把这些多头的部位卖掉的时候，你是要去放空的。放空哪一支？我会讲新巨科，新巨科比所有的光学族群还要弱，50块你也可以空，我们46块空的，现在44.6还在盘整，因为现在是多头走势，这边就告诉你，如果你当初有买它，这边要卖掉，获利了结，这边加加码，我说我不加了，现在还是多头走势，我不加码了，研究基本面也可以知道，还有哪一支传奇？是不是这边上轨道？我说这边上轨道，这边是压力，这边被别的股票带动上来，上涨上来，这边是压力，我们选择在这里去空，现在77.5空的71，是不是也接近赚10%喽？也接近赚10%喽。在多头走势的情况下，我们空头的股票已经赚到10%了，这叫做布局啊。所以大家在期待张忠谋董事长说下半年景气会很好，所以大家都很开心，大家不晓得在期待下半年什么，所以说今天5月份营收就算再烂它也不跌，新巨科前年亏，去年亏，今年第一季还亏，5月份的营收年衰退20几%，
大家还是不卖，期待一个未来，等幻想破灭的时候就会往下跌了。传奇也是一样，去年亏，今年第一季也亏，然后呢营收也是不成长，都赚8000万左右，游戏也不好玩，大家还在期待。你看新巨科亏损的股公司哦，现在还有40几块，传奇也是亏损的公司哦，股价还有70块，玉金光也是，昨天公布的营收基本上已经把它的营收打到了2011年以来5月份营收最低哦，之前都赚6、700亿以上，7、800亿、1000亿的，5月份营收只剩下多少？只剩下3.9亿。结果呢，股价还是不跌。我跟你讲，到最后幻灭以后，这些股价都跌得会很凶，你要跟上我。所以你去想想看，如果4个月以后，你要赚的是往下的1000点，还是往上的1000点？现在2+2的专案是非常好的优惠。广告之后把电话拨通，我们下周见，拜拜。本服务公司与所推荐分期之客也有大证券无不当之财务利益关系，以往之绩效不保证未来获利。本节目资料仅供参考，投资人应独立判断、审慎评估并自负投资风险。我们知道您在乎的是绩效，也了解您关心的是竞争力。韵达投顾永远值得托付。02-2781-0909，2781-0909。轴轮精细的刻痕，如同精准的研究判断；不分昼夜的运转，如同亲切专业的展业服务。我们讲究每一个细节，斟酌每一个环节。带领会员转动获利的巨轮，因为珍惜托付，所以全力以赴。韵达投顾02-2781-0909，02-2781-0909。我们知道您在乎的是绩效，也了解您关心的是竞争力。韵达投顾永远值得。